飞船终于来到了木星附近，黑色石碑再次出现。这一回，它飘荡在广阔的宇宙之中，只不过比地球与月球那2块要大很多。很显然，它已经围绕着木星转了很多年了。它就这么静静地漂浮着，而它所代表的智慧似乎也被放入了一个更广义的语境。飞船缓缓靠近，而后大卫驾驶工作舱前往石碑处。他惊讶地发现，这块黑石并不是物质体的客观存在，更像是一扇巨大无比的门。在靠近石碑时，不受控制的辅助舱被吸入了黑石之中。不知过去了多久，大卫仿佛穿过了漫长的时空。大卫睁大双眼，看着自己就好像穿越进虫洞一般，隧道时不时还跳出一个非常奇怪的脸。过程中，大卫不仅看到了闪闪发光的星际云、光怪陆离的絮状空间，甚至还看到了类似胎儿的星系，这有点像新生儿的诞生过程。大卫不由得缓缓闭上双眼。最终，大卫从一处房间中醒来，透过作业舱，他竟然看到了自己，只不过对方要更老一些。两人对视一眼，年轻的大卫就消失了，视角来到老大卫的身上，他开始闲逛了起来。年老的大卫睁大眼睛看着眼前的一切，缓缓走过一扇门，他观察着眼前这个房间，如同地球所有的房间没有区别。直到走到镜子前，看着镜子，他似乎发现自己皱纹更多了。但在一处房间中，老大卫竟然又看到了个人在那吃饭，那居然是自己，更老的自己。两人对视一眼后，穿着宇航服的老大卫也消失了，更老的大卫则站了起来。他起身走到老大卫的位置，再转身回到了自己的房间，缓缓坐了下来。在他拿出毯子盖腿的时候，却不小心把杯子打碎。他低头凝视着碎掉的杯子，准备捡起，却停了下来。抬头向床上看去，旁边的床上却又出现了一个更老的大卫。更老的大卫嘴唇蠕动，同样是对视一眼，更老的大卫直接消失。在更老大卫的面前，则出现了一个黑色石碑，随后更老大卫也消失了。床上则蹦出一个被白色球体包围的婴儿，婴儿睁大双眼，石碑静静矗立。很显然，大卫重生了。这个婴儿是星海，是比人类更高级别的物种。紧接着，星海就通过黑石碑来到了地球。他睁大双眼注视着眼前那颗蔚蓝色的星球。